那我们也看看个人的作品。很早就听马师说过您，然后就很想看看你的作品。谢谢，一整个大感谢，谢谢。快去快去啊！地板砸穿啊，不砸穿就出去不到。哎哦啊，把你的风格拿出来。他也是成都人，他也是成都人，成都的。哦，成都没办法，就出人才呀。成都好不好？我老婆也是这么说的。砸好好看嘛！他马上要来一个和这个舞完全不是一个人的东西。对对对，就要这种感觉。来，可以了吗？来，音乐。Let's go。我感觉我都飞起来了。头好晕啊！哎，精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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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人才！刚真的被吓到了，刚走过来吓死了。因为他跳舞情绪很丰富嘛，他就会这样盯着你。他的舞蹈风格也比较有冲击力，有他自己个人的味道，然后这样朝你走来，很恐怖。他们走来的时候就心里是动动。帅，太帅了！他合唱表演成了今天他的使命，我不出来了。这个是推荐，对，按黑风格，对。红马街，红马街，红马街，红马街。好，最后经过我们的讨论，这一组将产生一条红毛巾，就是你。谢谢老师。无敌！我觉得这种舞者是我心目中我很欣赏的，我想要看到的。他真的是在享受这个音乐本身，是可以把我们带到他们的世界里，不是他们来参与我们的这个世界的一个所谓的比赛框框里。即便是起舞还是什么，他就有方法让我就是一直看见他。好，恭喜五位晋级，恭喜！好，加油！加油！厉害！加油！好，最后我们还剩下2条红毛巾，讨论一下啊，稍等。其实猴王可以给我感觉，猴王是可以，猴王给一个，那就还差一个。我觉得找编舞好的，现在编舞小君君，对，小君君也是可以的。好，这2条红毛巾，第一位猴王，第2位小君君。有请10位拿到红毛巾的选手来到现场。接下来，你们将会迎接这就是街舞史上最难的挑战。比
比赛的方式是，4位队长之前已经在街舞宇宙里面选择了5个主题空间，并且根据5个主题空间给出了5个不同命题。来了这儿以后，突然发现得到了超能力。这个超能力呢，一个是瞬间移动，一个是隐身。他们突然很饿，吃了颗鸡蛋，然后突然这个集装箱滑了，开始翻滚，一阵龙卷风，来了 UFO， 好难啊！太难了吧！我们将邀请大师团的围舞者，每位大师将搭配2位舞者进行合作，编排出一支符合队长和场景要求的作品。早知道就应该稍微符合逻辑的编这个故事，一点逻辑都没有，好难哦！在你们当中，会有5位舞者获得橙色毛巾，选手们将有60分钟排练自己的作品。排练间隙，其他选手前往音乐广场参加一个神奇的挑战。接下来，我们将一起进行一个，这就是街舞版的《谁是卧底》。现场分2队进行游戏，一队是侦探队，一队是表演队。其中，表演队的3个人音乐相同，而卧底拿到音乐是与其他3人不同的卧底音乐。 3个人听到的是护花使者，另外1个人听到的是孤勇者。我们3个人都是护花使者，但是我们3的表达这个歌里面不一样的旋律，而且我们还有互动，感觉我们俩是听了一首歌。他们一会儿会播放的是哪首歌呢？听一下啊。侦探队提前听非卧底音乐，表演队戴耳机听歌跳舞，其中卧底根据卧底音乐跳舞。 这是有音乐没有音乐啊？他在他们耳朵里。这4个人嘛，有个人的音乐跟其他3个是不一样的。你通过看去找出那个人是谁。侦探队根据刚刚听过的音乐节奏的印象，猜卧底是谁。他们肯定是卡着节奏了，是吧？对对对对。谁是卧底这个游戏？ 对于这个音乐和节奏感比较敏感的一些人来看的话，他是能看得出来，每个人他抓的点是什么。他在听他的鼓，他的编曲的一个钢琴声音，还是他在听各自的内容。尽可能的用你的眼睛和乐感来看一看。然后输了的那队呢，4个人呢，要接受惩罚。还有惩罚啊？ 还有惩罚呀，特别残酷的惩罚。那么第1轮呢，耕队和一博，你们选2位大师去那边听音乐。杰哥，我表现好一点，对吧？表现好点啊！再来一个。勉强服吧。来，那 AC 蛋蛋，来，我们坐在上面猜。好，我们先听听第1首音乐。 写作很简单，没有歌词。来了，各位，这么久啊，都商量好了啊？呀，话都不说了，他们现在就开始演上了哈。音乐已经开始了。